这个安美容，我们现在到啦，这个地标非常好认哦，在第7街上，它就在汤烫。我们从旅馆走过来，就差不多10分钟的时间，它就在位于汤烫。那这里啊，就是你看里面都是绿色的，里面全部都是热带雨林啊、森林啊。我现在就直接进去了。对，它只开放1个月，只开放2天，第1个礼拜6跟第2个礼拜6，1个月只开放2天哦。我们刚才进去了，我们走错门了。这里是不需要票的，都开放的，你就可以随便进去看。这也是不需要票的，他要票的要从另外一边的门进去。那我们要从另外一边的门进去，哇，门口好多人在排队。你要预约，你如果没有预约，你是没有办法进去。这就是蕨类吗？这个门口啊，就有好多蕨类。要记得要带 ID 啊，然后要先在门口 check in。现在进来啦，一进来门口。现在他会给你一个时间，你只能观光1个小时，看一下，就可以1个小时。他只让你在里面待1小时，然后灯都不可以碰，所有灯都不可以碰，不可以开闪光灯。62，这个墙最有名，62英尺，含200多种的物种，有 plant， 这是这里的金黄，有62英尺长。你认得出几种？有几百种的物种在里面，植物。哇，你看这里的休息区域，像饭店一样，看起来就很舒适。真的觉得蛮厉害的，里面应该是有开暖气啊，然后应该蛮干燥的。可是它这个石头还有长青苔，而且这些应该都是要在很潮湿的环境下，因为这些是雨林的热带雨林的植物。可是我没有感觉这里很潮湿。花。你看这个在室内啊，这些石头都长了好多青苔，这里弄的环境啊，它可能不知道它的环境就是要比照热带雨林。它虽然开了暖气，可是一样就是湿度也控制得很潮湿。你看它的花怎么枯萎了？都没有看到漂亮的花，全部都干干的，所以它最近湿度控制的不是很好。